嘅，其實佢有個名堂噶，個名咧就係非常之好耳熟嘅，叫六寶盒。好啦，咁六寶盒裏面咧，呢個係內有乾坤咧。不如我哋先睇一睇第一樣會係乜嘢啦。好啦，我哋第一層我哋分別見到嘅係，我哋分別見到係特別熬製嘅底油。好啦 ，show 俾大家睇下先，係特別熬製噶，非常之 special 噶。好，跟住我哋又睇睇咯喎，咦，哇，好 fresh 喎，看樣子非常新鮮的樣子，很多色彩啊，就有十種類唔同嘅蔬菜底料啊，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蔬菜噶。好，然後呢，我們再看一下，我們蔬菜的話呢，必須的就是有肉類或者海鮮的主料的。就是我哋分別係見到有肉類或者海鮮嘅主料嘅，當然不能劃缺啦。好啦，非常之我覺得好有營養嘅，因為有蔬菜之餘咧，又有海鮮啦咁樣。好啦，跟住我哋再見到呢一層咧，係秘製醬汁。咁至於秘製醬汁嘅味道會係點咧？陣間我哋可以品嚐一下啦。好，跟住嚟到第六層啦，三生不盡，六六無窮。好啦，咁第六層嘅咧就係、是、增添香味嘅芫茜。好啦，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芫茜嘅個味道。咁而且咧，亦都會有專人咧為你咧去泡製燜窩嘅過程嘅，例如有 Michelle 啦，係咪？係啦，唉，笑容好甜美啊！好啦，咁整個三生燜窩咧係採用咧無水烹調嘅製法噶。鍋中咧係唔加水去燜煮，務求將食材嘅原汁原味發揮得淋漓盡致噶。好啦，咁啊，大家見到欣賞我哋六寶盒之外咧，大家會唔會好期待咧真人嘅現身咧？喺期待之餘咧，不如我就問一問 Michelle 啦。咁啊，譬如呢個六寶盒裏面咧，自己有冇話邊一層你最中意食噶？當然係佢主要嗰層。就揀咩嘢？咁如果我哋配嘅料唔啱心水嘅，你可以揀自己選咗四款，你想食咩都唔好嘅。即係其實可以因應個客人嘅需要咧而去選擇嘅喎。好，咁我陣間可唔可以品嚐一下？頭先嗰六個寶盒裏面啲材料都好啱我㗎啦。好，我陣間試下先。好，可唔可以俾啲掌聲 Michelle 啊 ？Thank you，Michelle 做得好好 ，Thank you， 多謝你嘅詳細解釋。我有高高聲啊 ，Michelle。我都叫 Michelle 嘅喎，好事成雙啊嘛，係咪啊？開心人士，好事成雙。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咦，而家時間都差唔多嘅咯，有主角出場嘅喎，主角喺邊位啊？頭先咧我有講到嘅喎，我哋用熱烈掌聲有請黃佳先生出場。現在我們用熱烈的掌聲歡迎黃佳先生出場，為我們做示範。哇，好帥呀，這樣子拍給你，謝謝。这个黄大厨现在闪亮登场啊！感谢各位嘉宾的到来。那么，作为黄记煌的创始人，那么今天呢，我也有责任有义务给大家亲自去料理一锅我们黄记煌的美味料理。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可以搞些互动，大家有什么想提的问题，也可以尽情的来提问。谢谢。这个呢是我们标准化生产的底油，这个底油呢一共45克，那么也意味着不到一两油，不到一两油，那么我们烹饪的所有食材最低的数量应该是在2斤9两，2斤9两是1450克啊。那么也意味着说我们用很少的油去烹饪一锅美味。我们知道如果要是做一道菜的话，不管做什么菜，我觉得离不开四样东西。第一呢，我们叫主料，第二叫配料，第三叫调味料，
第四是火候，不管做什么菜一定是离不开这四样东西。那么首先来讲呢，我们有我们按照我们标准化流程独特的这个配方来组合而成的我们的底料。我们的底料呢一共有十种蔬菜型的根茎原材料或果实组成，那么主要成分有大蒜、洋葱、胡萝卜、青红椒、红薯、枸杞子啊、大枣、小西红柿啊、西芹，有大概这么些品种来组成。那么我们今天给大家展示呢，是我们非常传统的叫酱汁的焖鲶鱼啊。因为今天我们刚刚开业嘛，那么按照我们中国人的传统就叫连年有余啊，所以今天给大家来焖一锅鲶鱼。这是我们特制的